这绝对是脸皮最厚的美洲黑熊。趁3更半夜人类已经睡觉了，就拖家带口跳进泳池泡澡。就连一向害羞的驼鹿也造访了这个后院游泳池。因为一到夏天，洛杉矶气温的高达38度左右，于是人类的洗澡水便成为了很多动物的神仙水，既可以解渴，也能泡澡养颜。热疯了的黑熊幼崽双胞胎学着妈妈的样子狗刨式游泳，享受着这份难得的私家游泳课。可同样都是熊，浣熊的孩子从小就得工作了。别看浣熊都长得一副贼里贼气，其实这副嘴脸能吸收光和减弱强光，在黑夜中帮助他们高效率盗窃。而新科技的引用也让我们目睹了一场夜间犯罪行动。这不，浣熊带着孩子已经偷偷地混进了后院，翻垃圾箱吃吃倒不算什么，但他们的菜单上不只有垃圾，一会儿上演农场偷菜的戏码，一会儿直接溜进后院偷食，一会儿玩雨鞋和花洒。虽然浣熊都十分聪明，但是吧，不怕神一样的对手，就怕猪一样的队友。一只小浣熊想学人类用刀叉吃拉面，哪知却不慎弄掉了刀叉。只听一声清脆的撞击声，瞬间打破了平静，还惊动了这家主人的看门狗。浣熊们贪玩归贪玩，不过为了保证孩子们的安全，浣熊母亲立马带着孩子们离开了。今晚的犯罪行动因此宣告结束。看上去人和大象都强大，但其实强大的不是任何人或动物，而是母亲这个角色，宁愿自己陷入危险当中，也要护自己孩子的周全。我是世界记录者，让你足不出户探索这个世间的百态生活。